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用这个 PowerPoint 来做一个简单的这个不停下雨的这个效果哈。像这种效果其实还蛮好做的，而且不管你做在片头、片尾或中间哈，都还蛮好看哈。那这个效果我们先把这个背景的这个格式先把它设一下哈。你可以设一个这种深蓝色或者是渐层也可以啦。我来设一个渐层的好了，好不好？那颜色不太好，好，我来改一下颜色哈，这变成深色，好，那上面就浅一点的蓝色好了，好不好？就这样哈，好，还是再深一点，还是我这个人比较犹豫不决，好，那这边就再深一点咯，好吧，深一点，好，那下雨要怎么做呢？下雨很简单，你只要画一个直线就可以，好。来画个直线，这直线它好像下雨啊，对不对？好，来，我建议你这个直线你可以弄成白色的直线，做成白色哈。来，那个白色的直线，好，我是选择外框的白色哈。那怎么样产生下雨的感觉哈？其实动画非常简单哈，你把它其实放到中间也可以了哈。你看这个动画的方式是飞入，但你不能下面啊，你要从上面至上。好，那这个时候你这个雨下了一次，你要持续下，不然你要滑到死。所以我们建议你就是你在这个动画的这个效果选项，或者在预存时间那边哈，你可以设一直重复，直到最后一张投影片。那这个时候呢，你注意看哈，我们简单的做一下给大家看哈。你看来，它就下不停，它就已经下不停。那你如果要下慢一点，你就把这个时间弄长一点。好，那你看咯，它的雨就下的比较慢，这样看起来雨量太小，你下快一点好了，好吧？0.75好，那当然你不能每次都在那边按一下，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时候比较理想的方式就是，你可以设定它的触发方式是怎么样，是与前动画同时。所以你每次一开的时候，你看它就一直下，下不停，对不对？可是你下雨你不能只下一个啊，你就下很多个。这时候你把动画做完，你看你 Ctrl 加 D， 它产生很多个，你要几个就几个，对不对？有些可以长，有些可以短。我跟你讲，这个时候你可以把位置错开，有些在上，有些在下，有些长，有些短。好，糟糕，不能弄成斜，弄斜了就报销。好，我们就随便做它的，这个做几个都没关系啦。因为雨越下越大，当然就越好了，对不对？可是你可以，好了，我们就干脆火大一起选 ，Ctrl 加 D， 对不对？位置都给它搬，给它乱搬。那你看这样是不是大家就错开？当然就自然而然的就错开。如果不够的话，你再 Ctrl 加 D， 再做300个。那你雨要下多大你就下多大，这个就很方便，对不对？来，你看一下好了，中间好像都没下到雨。好，我们随便做它300个，300个太夸张了。好了，Ctrl 对不对？按住 Ctrl 你就不停的复制，把位置稍微调整一下，我这样已经做了大概有30-40个，30个其实已经很热闹，非常热闹。好，我们看看咯。这雨会不会下得太整齐一点？会。为什么发生这个问题？其实重点就是我们每一个下雨的时间都是同样都是 0.8 秒哈。其实你这个时候如果你可以这样稍微调一下，那是 OK 的。有些 0.6 秒哈。我跟你讲，这样的时候你不好调，你要不要打 0.35 秒，对不对？那有些就大，有些慢一点，对不对？你可以同时设很多个，是 OK 的。我甚至于设延迟时间。就是让它晚一点开始，有些可以早一点开始，譬如这个变成设成0.5 秒，对不对？0.01 秒太慢，0.25 秒，对不对？有些设成 0.5，你可以一次选很多个，你来设，譬如这个就是 0.35 秒，你让它尽量时间上是不要重叠的。那你这样看一下，你看这样是不是看起来就好很多，对不对？有些快，有些慢，那你这个当然就每一个我们都稍微给它调一下。你这个做起来才好看。好了，1.75 秒是太慢了。
啊，也可以是1秒的啊。好，所以你这个时候就可以把每一个呢就分开来选。好，你分开来选的时候，你就可以比较好弄。好，比如 0.45 秒。好，这就 0.5 秒。你也太快，真的好，所以有一些可以让它这个延迟时间稍微不一样，就是开始的时间稍微有点不一样，那它自然而然它就会错开，每一个时间点它就会错开。0.65 秒。好，那这个时候你看我们把它花一点时间把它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你看起来就自然很多。就不停的在下，对不对？好，其实你这样做看起来已经 OK 了，已经还蛮 OK 的。好，那有空你再把它弄，就变成1秒啊。那有些就你也可以下慢一点了哈，然后把它给这样拉，可以那个70的时间把它改变一下。那你可以看起来，好，其实这样看起来已经很 OK 了。中间好像比较多，你就把有些搬到旁边一点，让它不要就是中间就下那么大，对不对？旁边。好，你这样看起来应该 OK， 可是光这样下好像也还不够哈。那个最好是雨下到地上也会产生一些水花这样会比较好看因为水花怎么办呢？水花其实做法也很简单，我们先做一个，这种东西就是你做一个就好，你做一个接下来都复制，因为差不多你的大小改不一样，看起来就很好看。我建议你画圆圈。就是不是水花就涟漪那你外框你就填白色，里面你不要填颜色。那框你就填白色。那这样看起来有像水花吗？有啦。这些水花有个特色就是涟漪它会慢慢变淡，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它会怎么样？它会慢慢变大。那基于这两个基本的概念我们就很好做我觉得框你可以弄细一点，你框可以细一点没有关系。那这个慢慢变淡比较好处理，你用怎么办？你直接产生的动画就是淡出，就这样慢慢变淡，对不对？好它变淡了那变淡大概 0.5 秒大概是 OK 啦，如果你觉得太慢就这个等一下都可以调，这个没有关系。接下来你要让它怎么样？慢慢变大，这个你就要新增动画，这个物件你要新增动画，用放大缩小变大，对不对？好，那它变大的时间会很慢，所以我建议你把这两个时间弄差不多。重点就是你要让它怎么样？与前动画同时，这两个动作你是要一起做的。那我们来看看它的效果会是怎么样。你看这边，对不对？可是你不能做一个而且这个东西你不能按一下，你因为按到死，对不对？你一样做与行动的同时，你要让它重复出现。那这两个时间我建议你弄差不多，都是 0.75。这个时候你的做法就跟刚刚一样，选起来，对不对？时间选项，你可以让它怎么办？直到最后一张投影片，来注意看它这个时候我把这个位置弄到下面搬到这里随便这位置其实不是很重。这才是这种效果，对不对？你可以让它长一点，可以让它长一点，比如我这两个，我的时间呢都是1秒钟，那这个时候你就很好弄，你就可以复制它，Ctrl 加 D， 看你要几个，你在不同的位置，你就在不同的位置，就在不同的位置，这不同的位置，就缩小一点，有些你可以放大一点，好，那你就可以做个10个8个，这跟刚刚就一样，这个其实很好弄，就是你就不停的这个产生新的这个效果，就是产生不同的这个涟漪有些很大，对不对？产生不同的涟漪，对不对？好，我们先来看看，你看这，可这个时候你会觉得说，你怎么大家都一样？好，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其实这个时候你2个一组，其实有时候你可以有些可以快一点有些可以慢一点。你要记住它是2个一组，有些我觉得可以慢一点所以你就会产生这种，他们就是会产生这种交错的这个情况
好，那有一些就变成怎么样？早一点出现，有一点晚一点出现，对不对？好，接下来就是你要使用什么？你要使用延迟的格式，就是说我开始的时间呢，譬如说我是 0.2 秒开始，我就会跟别人错开啊。好，譬如这两个一组的，好，我们就可以怎么样？比如说我延迟到你尽量使用这种什么 0.3 啊、0.7 这种质数。为什么使用这种质数？就是你使用这种质数，你跟人家重叠的几率就很低。好，比如说我这个是 0.7， 对不对？哦，我这更狠，我来 1.1， 这个都是质数啊。那我这个时候你看嘛，注意看一下，你看这边这样，那它就错开了。哦，感觉这好像不太一样，就错开，对不对？哦，看起来好像真的还有水。那这个你要好看，我跟你讲一个很烂的事情，你要不要这两个这样稍微重叠在一起？好，我把它复制出来哈，我两个把它重叠在一起。好，那我重叠在一起以后，你看。是不是很好？不过你这重叠在一起，这两个你要注意一下，你不要时间一样，你这个要不要把它延迟一下？是 0.3， 对不对哈？那你看我们这个时候在弄的时候，你看是不是这边两个？看起来就很好看，对不对？哇，下雨下蛮大，对不对？那不够，你这个时候不够，你再来复制啊。哦，你可以做很多个啊，就10个、8个、9个、10个，随便你。好，只是时间上你这个可能要稍稍调整，譬如这个开始的时间，我就可能变成 0.75， 大小我可能不一样。好，那我们再看起来的，哇，就看起来这样蛮像，对不对？好，这个时候你就再做一个标题，不让你要做一做就好啦，对不对？好，那插入一个文字方块嘛，对不对？好，比如说啊，下雨天的效果，对不对？好，好，我们就把它，哇，一直有人赖了，好，来，就可以这样做，对不对？好，选一个粗一点的字体咯。哦，你这个是要用那种瘦巴巴的字体，不好看。好了，立圆体，好了，红色，然后你就给它做个动画嘛，对不对？很淡出，对不对？看起来就超高级，对不对？时间慢一点，对不对？然后呢，好，我们稍微延迟一下然后以前的话同时，对不对？好，我们延迟个2秒钟，好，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播了。你看这个就是PowerPoint 就是下雨天的像，哇，看起来就好像还蛮猛的，对不对？好，这个就是用PowerPoint，我们简单的做一个这个下雨天的效果，给大家参考看看啊。